兄弟们，这是早上6点钟的太阳。今天去山里面钓鳟鱼，开车1个多小时，终于到了钓点。韦老师在这边玩路亚，我去下面用手竿挑战鳟鱼，这也是第一次用手竿钓鳟鱼。哎，好像有口，来了！哇，漂亮！第一竿就中鱼，这个手感舒服。手竿第一次解锁鳟鱼，漂亮。不是特别大，这条可能就3两。